但是呢，这几天如果出门的话要小心啊，真的不要被雨淋到。据了解呢，有锋面要来，雨可能要下到礼拜4，所以这位50岁的先生呢，他都可以预测到因为他说啊，自己的耳朵只要闷闷的、痒痒的听不清楚，没多久就会下雨，所以人家还以为他是预测天气的奇人嘞，没想到耳鼻喉科的医生讲说，他其实是生了一种病。照明光源搭配检查仪器，耳鼻喉科医师仔细检查患者的耳朵，到底哪个构造出了问题，造成不舒服，却有患者求诊只为耳朵太痒，原因居然出在坏天气。耳朵痒了过后就下大雨，是天气因素吗？又或者是体质的关系，还是特异功能呢？专家这样解释：季节交替的这个过程之中呢，常常我们耳咽管的功能会因为对比较敏感的一个情况而造成一个肿胀的性。如果患者的耳朵好痒好痒，跟下雨阴天的坏天气有关系。不过耳鼻喉科医师说，这并非100%绝对，但天气湿度造成耳朵感觉不舒服，医师叮咛别抓痒了，赶快就医。会有一种瘙痒感，还特别想要去亲它，因此在亲的过程中，反而又进一步造成外耳的一个感染。耳朵痒了过后就下雨，这真的不是特异功能。奇怪的症状让50岁的男性患者一度误以为是耳中风，其实就是耳咽管里的黏膜在作祟，就像虫子、沙子等异物跑进耳朵里，空气中的水分一旦进了耳朵，就得设法除湿。而咽管黏膜如果为此肿胀，造成不适，干扰生活作息。中天新闻林嘉庆、张俊栋、陈梦辉，台中彰化综合报道。